大家好，我是乡村老五。昨天在这个养殖场的排水口下了个地漏，今天来看一下有没有收获，肯定有大的收获吧。看，就在前面这个排水口。哎呦，这个地方水还有点深。看，这个弹簧笼就下在这里。哇，好多野货，你看 一大笼，你看，哎呦，这只大牛蛙，你看好大，哎呀，你看这个地笼放在这个养殖场的排水口，野货就是多啊，你看好。哎呦，两个大牛蛙，你看，两个大牛蛙好像都闷死了。哎呦，还在活的，这个大牛蛙还在活的，闷死了一个。还有龙虾，你看，你看，下了一大把龙虾，你看，还有鲶鱼。有，找个干净点的地方把它放出来。你看，哦，两只，还有一只小的蛙，小牛蛙。啊，哎呦，这只小牛蛙太小了，把它放生了吧，一会儿把它放生了，再找小的，这个大的就闷死了，你看，可惜了，你看，好大了，鲶鱼，你看，现在把这个牛蛙装进去，不让它跑了。这只小的一会儿就把它放生了吧，放在这个笼子里。你看鲶鱼，哎呦，这个家伙还有点大，这个家伙，哎呦。哎，还搞到 一大堆这些龙虾，你看，想不到这个下在这个排水口的这个养殖场的排水口，确实这个野货太多了，你看，抓了一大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陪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